好，我是千鸟，今天要给大家带来的是 Assetto Corsa Hi-Lap 练车记录 Lotus Exios 125在 Silverstone 1967的成绩。跳老赛道看起来很不一样，路面好像比较粗糙，旁边没有红白的路缘石，直接就是墙壁或是草地，还有一个地方有个凹沟，距离标示也 不太清楚。练习中我高速冲撞草堆，还有冲出赛道回来的时候，经过凹沟车子就飞了，这个还蛮特别的体验。我把这三个重大车祸片段放在片尾之后，今天的目标是1分13，在开了快1小时时达成了。周日比赛前，希望还有空再练一次。